给这吃独食的老公配一杯红酒，来点醋，整点芥末，加点盐，最后挤点柠檬汁。造孽！哎呀，今天做什么，老婆？哎呀，还给我倒了杯酒啊！哎呀，你看看每次你都是煮鸡蛋，你吃米线吃米线吧，你煮这么些鸡蛋干什么？毛病真多。煮这么些啥吃呀？你这是啥情况？嘴上说吃不了，还全到自己碗里。以后再别煮这么些鸡蛋了，你多煮点米线，你这米线多好吃的。哎，好吃吗？米线真的好吃。要。姐妹们，这个米线我们已经卖了很多次了，好多姐妹们反馈都说好吃。然后这是它的包装啊，它里边这个麻酱饵呢，就是它的灵魂，你知道吗？特别的香，它每一根它里边这个麻酱啊，特别大，它每一根米线上都裹着满满的麻酱，你看一下，酱香浓郁。赶紧敬他酒。老公，来，我敬你一杯，感情深一口闷。我干了啊！一口喝啊！完了，芭比 Q 了，完了！